阿嬷呀？知不知道？啊？懂不懂？啊，你咳嗽，阿嬷有咳嗽啊？田伟，安乐啦，你咳嗽。哦，好了，好了，咳一声就好了，咳那么多声，阿嬷嘛安乐呀？阿嬷有没有咳嗽？有没有？你看阿嬷安乐啦，你咳嗽，你有没有咳嗽？咳嗽，你好吵哦！哎，你好吵，吵死了，好吵哦！有没有乖乖？啊？我们吃药吃好多天都不会好，你看怎么办？阿妹安诺啊？啊？你看阿妈嘛咳嗽啊，你嘛咳嗽呢？你看我们两个一起咳，咳嗽，你有咳嗽没有？啊？弟弟有咳嗽不？有吧？有。来，感冒快要好的庭伟哦，今天精神看起来比较好。哎，今天会吵我的呢，前2天都是死气沉沉，睡觉不起来吵阿嬷的呢。今天会吵阿嬷咯，会跟阿嬷玩咯，会跟阿嬷一起咳嗽哦。田伟咳嗽，阿嬷咳嗽。啊，你没笑？啊，刚才我咳嗽，你不是在笑？啊 ，Hello， 看阿嬷呢？来，哎 ，Hello， 不可以感冒咯，感伤济天啊啦，已经4、5天了呢，哪有这么多天？你看，你咳嗽，阿嬷嘛咳嗽，你看，哎，我们2个都一起咳。说阿嬷，你干嘛在咳嗽？田伟，右手，二手，哎呦，你会二手，对呀，跟阿嬷二手，来看上面，对，看上面，嘴巴张开，阿嬷过嘴巴嘛，啊，嘴巴啊，你会不会刷牙？啊，哎，对呀，刷牙啊。阿嬷一日无甲你看到，你就过到这，要惊死我哟！呀，还在玩你的奶嘴呀？阿嬷嘞，哟，我开心不？有啊，好棒哦！